我们在座的一样都是教经典的，是吧？所以很多是这么说，是这个曾子的学生来这个写的。我的观点是说，后面曾子做的，后面他学生呢做了一些补充和修改，我赞同这种观点，是吧？好，大学至成书年代，大学什么时候做的？大学是《礼记》中的49篇中的一篇，它是《礼记》中的一篇。大学哪个做的呢？5种观点。第一，春秋末期，春秋末战国中期，这里有3个人基本都赞成这种观点。陈浩，这个大家都知道。陈颐两兄弟，亲两兄弟，理学的鼻祖，中国历代儒家的大成者，陈浩、陈颐，还有朱熹朱熹呢，现在大家也在争呢。安徽就讲是安徽人，江西是江西人，福建就是讲福建人。很多人问我刘院长到底是哪里人，这个就不能说了。是在我们湖南岳麓书院啊，明天要大家去看岳麓书院讲学，长期住在湖南，3个省都对。因为他爷爷是安徽人，他爷爷爸爸搬到江西住了好多年，最后他是在福建出生的，福建出生的。那么所以3个都对，他的祖籍是安徽江西，他本人出生是福建。那么他们3个人认为都是曾子做的，在这个时候做，春秋末期、战国中期做的。第2个观点是属于西汉以后的作品，陈理，这个清代著名的大儒著名学者，儒家学派的著名学者，叫陈理。第3种观点是先秦战国时期的，唐君毅，台湾朋友都很熟悉，是吧？他是中国现代学者、哲学家、新儒家代表人物。他认为说先秦战国时期，日本的一个大学者叫做武力义雄，他认为说汉武帝以后的作品。好，第5种观点是秦统一天下以后，西汉政权成立以前的作品，徐复观，新儒学的领军人，是吧？这5种观点，是吧？我是赞成第1种观点，因为我是赞成是曾子做的了，曾子做就是春秋末期、战国中期了，是吧？好，第3，我们大家了解一下《大学》是讲什么，1680个字讲什么？《大学》是4书的第1册，4书的第1部，原是《礼记》49篇中的一篇，《礼记》49篇，它是其中一篇，它是我国传统文化中儒家经典的组成部分，4书5经呀，是吧？这是最有代表性的，是儒家最全面、最系统、最有影响力的第1篇政治论文。大家记住这个4个字，政治论文。很多人对大学不了解，所以我们讲有一些老师就说：“哎呀，刘院长你也讲的这么高度这么多我讲老师要有1桶水才能教好1杯水嘛，你不能你就只懂那么一点点，怎么教得好了，是吧？你懂了以后，家长问，社会问，是吧？
学生高年级学生问你就能够解答嘛，讲一点点就不错了，学生的知识就丰富了，是吧？他主要讲什么？我用了一句话概括，他主要讲什么？修身齐家治国的道理和方法，修身齐家治国的大学问。等一下，我马上要解释这个大学，是吧？大学，修身齐家治国的宗旨、道理和方法，就讲这个东西。34章，每一章都是讲这个，都是讲这个，所以我们大家来，做一个了解，这是我的一个学习的一个体会，不一定准确啊。供大家参考，我讲抛砖引玉嘛，所以我呢读的不是很深，是吧？研究的不是很透，叫做略知一二，但是我这个人和大家交流，是吧？好，第二大点，字词辨析。这个1680个字啊，30章，有哪几个字比较难认呢？难理解呢？我认为你把这几个字搞清楚了，大学你就可以讲了，是吧？第一，是，第6章，你们翻到第6章了，是吧？第6章的太甲曰，是吧？故事贴志明命，这个地方的是同是，此这个地方叫做指示代词，这个字这个指示代词，你把这个字啊，你可以注在旁边啊，是吧？这个课件呢，反正我也发给大家的，你没关系啊，大家只听一听可以。第二个字呢，邦己，第8章，邦己。诗云：“邦畿千里，为民所指。”邦己，第8章的邦己。己计，是吧？己计。这个打错了嘛？打错了，拼音打错了啊！改了也没改过来，所以我用了这个，我因为懒得找了，本来我这个是校对了改过来了，结果他把我考到桌面上又考了原来的，又没考我改过的啊。邦畿，畿冀啊，邦畿，邦是国家，冀是什么？周围的地域。所以叫做君王居住的皇城、都城。